奇研究室，一起长知识。光辉的十月真的是惊奇连连呐、啊！为什么这么讲？五倍券已经发下去了，好，陆续就入袋了。然后呢，这个疫情慢慢趋稳，然后可控可防，然后我们就觉得说，哎，吃饭不用放隔板了，该去哪里玩就去哪里玩。哎，你想一想，拽在兜里的这五千块哦。比你想的多很多哎、欸，而且我们家我有五个人哎、欸，哇，大富婆，一大笔，你看，而且国庆连假之前哦，中秋连假我还有点犹豫说，到底可不可以出去玩，敢不敢出去玩？但这回我决定冲一波了。行了行了，你只要去对地方，这五千块真的比你想的多很多。对，所以冲一波要冲去哪呢？今天有四位的旅游达人来我们节目现场哦。先为大家介绍，第一位是我们私房景点的收藏家温世凯。Hello， 大家好。好，还有可以把台湾玩成很有日本 feel 的美景专门家 Kibo 桑。各位观众，大家好。还有比王美还美的王美慢活旅行家杰菲亚娃。嗨，大家好。欢迎亲子共游玩乐家焦小飞。Hello， 大家好。好好，今天呢？这个小时节目你真足看真足听，文华要来告诉我们怎么把五倍券变大，变得让你玩得很爽，玩成大爷，玩成精啊，非常嗨。尤其很多网友，大家现在最讨论热门的地点是哪里？我们先来看网络热搜当中热议的十大排名，第一名，大家好想去台南哦，有的逛，有的吃，吃好吃满啊。另外第二名就是宜兰，宜兰有很多人想要去玩，因为离台北北部蛮近的嘛，对，风景又美。第三名是台中了，哇，这些地方。大家都好想去哦，那我们可不可以先安排一下去台南玩一下？嗯、所以这个小时就专攻这两个地方，对不对？专好就专攻台南跟宜兰。好，就这样哦，玩好玩满哦。对，而且等一下。有预算的限制哦，对，只有五千块一个人呢、哦。没有，我觉得一日游我可以，可以接受大概2000以内。杰菲亚娃是不是有什么推荐的行程？我讲的是台南、嗯，可是大家都知道台南文化底蕴非常的深厚，所以我们不能丧失这一块。可是我要带大家去台南的安平区、嗯，除了有这些文化底蕴，你还可以真正的洋房出海，所以连海都有咯、你是不是很棒呢？2000块，没错，包在我身上。首先呢，我们说了嘛，有文化底蕴，所以我们在早上的行程都安排一些历史古迹。第一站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这里，它可是我们台湾第一座西式的炮台。那这个地方说实在话还蛮好拍的，因为它有护城河，你走进去跟这些炮台拍个照。接下来我们在下面另外一个地方也很有名，叫安平古堡。大家都知道1624年的时候荷兰人盖了我们台湾第一座的城堡，那个时候叫热兰遮城。一直到1661，郑成功把荷兰人赶走之后，这里才叫做安平古堡。嗯、但是大家一定要登上这个瞭望台，这个黑白的瞭望台有没有让你觉得有点像日式的风格？因为这是日据时代才盖的。那你一定要登上去，是里面有爱情锁哦。如果你跟你的阿纳达没有带上去锁这么爱情锁，你就不爱他。所以这边你一定要登顶上去。那再来我们看这个，它非常有 feel， 因为它是一个洋行来着，在清朝同治六年就盖的一个这个洋房，那现在变成一个资料的一个蜡像馆，所以你进去看，一来可以看到之前的一个历史，二来也很好美拍。那这样一路的一个早上呢，所有文化底蕴其实你都知道了差不多了，那中午就饿了，我就看到这里已经中午了呀。对，因为你要慢慢看啊，我真的强调是台南要慢活慢游，对，然后甚至要慢食。为什么要慢食呢？我们就在安平区，大家都知道来到台南一定要吃什么。牛肉汤，可是我为什么在安平区选这一家牛肉汤呢？其实是因为我非常喜爱它的汤底。可是台南的牛肉汤其实也开很多间，对对对。那这一间有什么独到？其实大家都是用温体牛，这是一定不能跑掉的。一定要的。可是它的汤头，因为它是有很多，就是我们讲牛大骨跟水果，还有它自己私房的一些食材加进去熬煮，所以喝起来有点鲜甜，也比较香甜。那大家都觉得你一定要配饭啊。好，什么乳肉饭其实不行，我觉得你要来配一个牛燥饭，就是这一碗不一样哦。什么是牛燥饭、我觉得我每次吃乳肉饭的时候真的是很腻，所以这个牛燥饭会有不同的口感，大家要去试试看。它的口感是跟一般我吃的乳肉饭不一样在哪裡？它比较香，跟这个米饭结合起来就比较 Q 弹，有点像牛肉干，然后去跟这个米饭去搭配，我觉得很棒。而且不只是牛肉汤，好像很多牛的各个部位，全牛大餐都能吃得到吗？对，都能吃得到，就是应该说跟牛肉有关的料理它都很棒。那
那我们中午吃完饭之后，我们就要去一样在安平有一个全台湾唯一的一个军舰博物馆，就是这个德洋舰。这个德洋舰其实就是已经服过役的一个军舰，所以你上去可以看到一些炮台啦，各方面你也会有一些展览。这个画面看起来很酷哎、欸、哎，扬字号是海军最厉害的军舰，没错，所以这是在军舰上面拍到的一个景致，所以我个人很喜欢来这边。然后你看这个就是水母咖啡厅，是不是很疗愈？哎呦，非常的疗愈。而且你想哈、哦，它不是在基隆，它也不是在左营军港，居然在安平追想曲的台南古都哎，所以这里叫定情码头，因为太美了，来了就爱上了。没错，那接下来我要带大家去的地方酷毙了，我们就来到一个台版迈阿密，也就是安平这个码头。其实因为这个是由一个知名的游艇集团包下来，所以你现在打造出来的感觉跟一般的双港渔港完全不一样。你一动就会看到大大小小的游艇停泊在这，这已经是很多妞们或者一些酷哥帅哥都喜欢拍的一个美景。那我只是在岸上拍，还是我可以扬帆出海？我当然要带大家出海咯。真的假的？所以我跟你讲，我们大概四五个人去坐23尺到26尺的这个帆船，不是只有让你待在那边，我们的教练是手把手教你怎么去拉，对，拉这个缆绳，架这个帆船出去。这个帆船又称为龙骨帆船，也就是浪打过来的时候，它会这样子摇摆，所以非常的刺激。再加上因为有点不倒翁的关系，所以呢，它一打上来，它就会回去。所以我们教练手把手教你的时候呢，你还可以压船。压船就是你的船身已经接近水平面了，所以它不是单单看你好像这样子，哎，轻轻的所谓航行在海面上，可以玩一下，非常玩一下。而且大家知道吗？十月份很多全台湾，因为台湾以海立国，你很多的一个海上活动，十月份以后会是因为东北季风的关系没有办法玩，这里完全不受限，十月还可以玩，一年四季都好玩得很，因为它有天然的一个屏障叫渔光岛。哦，听到重点了，大名鼎鼎，对，它就在它这个旁边，所以我们如果是大夕阳时间出来的时候呢，你回来的时候就可以再看到渔光岛一片。水光波光粼粼的一个画面，非常的美。你刚刚提到一个，我就觉得很心动了。你知道，你想到的是比基尼吧？我想到是，你刚刚提到东北季风，很多地方你根本没有办法，就吐得死去活来。这个地方居然还可以非常平稳的这个海象，让你可以在那边菜鸟也可以练习操板。对，而且大家可能都做过很多船上的一个运动，可是你知道吗？它是让你亲手去驾驶这个帆船，然后怎么拉？行程多久啊？一个多小时，因为它会先教你这个帆船。对，港区里面在一个小时航行，然后这样绕着港区回来。这个真的体，我跟你讲，如果我们当初五个人，我们就是生命共同体，你知道我们那时候革命情感多好？因为一个不小心，你的重心不稳，它其实是晃的。所以你一定要这四五个人齐心协力的把船升。那我一定不能跟你去啊，把你放下去啊，是不是？是很棒，很酷，大家都很少知道这个地方可以这样玩。所以我不但有文化底蕴，我还让你们扬帆出海。哎，真的是扬帆出海。嗯，一天这样子行程四站搞定，搞定，还吃了，而且吃了好吃的牛肉饭，对，牛肉汤。好，但是这个要多少钱？大家愿意花？我们真的拉了帆船出去了，我们真的驾驶出去了。那观众朋友你自己也点一点，你觉得刚刚介绍这一路下来，安平这么漂亮，有吃有玩有喝，有可以当扬帆出海，对，要多少钱？那我就出2000了。什么？大家先看一下内容好吗？先不要局限2000。因为我觉得前面的话，老实说，那个是还 OK， 对。重点在于那一艘船的一个问题。我2100，你2000，我4800。哦，4800，你这，因为我觉得那个帆船哦比较特别，而且在台湾能够搭到这样的船不容易，不容易啊。那说实在，我光是那个帆船可能就物超所值了，而且那个费用会比较高。对，那200块我留着吃东西。是，那你在这个地方就说哈掉了。我出4500。哦，那我在国外也有搭过类似的游艇啊，它的费用真的不便宜，而且它还教你，有专人教练教你，然后还让你可以自己操作。这个费用一定很贵，那你要我们把五倍券就在那边刷掉了，你要不要再加？要2100好了，你讲没有？我就你们都什么2000、2100、4500、4800，对，我4000就好。哦，我现在等你告诉我们，你这样带路，你就要为我们的荷包负责，多少钱？告诉各位，绝对不会让大家失望，而且你们会相信我，今天所做的一切真的是诚意来的。1750块，一个人真的，是不是
很厉害，而且搭这个帆船这样子呢，你还可以用我们的振兴五倍券去交换。所以如果我5000块带去的话，我还可以在府城，我可以再玩一天呢。再玩一天的话，你有什么好推荐的吗？我跟你讲，既然要住的话，那因为你要隔天玩嘛，你要找个地方好好的住。但是大家都知道，其实台南的住不便宜，对，特别是台南这几年吹起的这个民宿风，哇，那个非常漂亮，下次有机会好好介绍。但是重点来了，它的价格，刚刚这样听起来哈，我觉得有点贵，所以我建议大家这一家好了。这一家呢，第一个你还要在台南玩，对不对？所以说地点很重要，我们在市中心，市中心的友爱街在这边。然后这一家饭店呢，对我而言，我个人很喜欢的一件事情就是它要有风格。第二件事情就是说要满足所有朋友们的一个喜好，你知道吗？我们很多朋友们出去玩，但是不喜欢住在同一个房间，或者是可以住在同一个房间，但是不要挤在同一张床。对，它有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就是什么？它有2层楼，是专门是背包客的一个房间来的。所以说，对，它是卖单床的。然后那张床才700块，所以那个房间如果是4张床的话，4个朋友进去的话，你刚好把它包下来，然后大家都不会打扰到大家，但是还可以玩在一起，多好。第二件事情就是说，它其他还有各式各样不同的一个房间的一个选择，我推荐大家就是什么，它非常我觉得这个质感非常好，然后价格也非常好，在一个晚上只要3800。然后它有2种选择，一种选择是大床，一种选择是2张床。重点是你一进去以后，你会发现到说它有一个什么黑胶唱盘，而且这个不是只是装饰，它真的是可以听。哇，它那个会有沙沙沙沙沙的那个声音，很有复古，是不是？复古有气质又文青，对不对？非常符合台南的味道。然后呢，他帮你准备了2张唱片在那一边。如果你觉得这2张唱片不是你所喜欢，没有关系，到什么3楼的公共空间。他3楼的公共空间，你一进去一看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像什么？你知道，它有2个空间，一个呢就是室内跟室外，室内这一边呢，很像陈饼，又很像那种日本鸟屋的那种感觉，到处都有书，而且很有气质，完全就是文青风，完全就是文青风，这很符合我 gay bye 的个性，是不是？是不是？而且拍张照片当网红都很好。对，还有它旁边还有什么？你知道，公开的那个 open kitchen， 就是那个，就是它可以让你使用开放式厨房，开放式厨房。然后呢，它提供的是手冲的咖啡，你可以自己在那边每天早上都手冲咖啡，对，然后你还可以买一些东西回来，晚上跟朋友们聚在那边吃饭聊天都 OK。对，然后它外面还有一个室外的一个空间，到了晚上以后把那个灯亮起来哦，你就觉得好像那种首尔现在那种韩剧那种很有那种天台的那种感觉，那种 feel 在那边。然后重点是你进去，我刚刚说过说它的每一个细节它都非常的重视，它的备品是用国外非常知名的一个品牌。而且你知道那个拖鞋，我最讨厌那一进去那种拖鞋，好像一张纸的那一种，穿也不是，不穿也不是，对对。然后呢，那个毛毛的一穿下去又很热又不舒服，对。它的是皮革的，而且是台湾自有品牌，可以带回家吗？当然是不行啊。但是重点是，你有没有发现，你一进去你根本不想出来？对，你不想出来的原因点是，你会把自己觉得说我是一个很有品味的一个人，我什么东西就像刚刚小芳讲，我要在台南要慢慢玩，慢活的滋味，在这边3800块就满足你，所以你的5倍券的话，对不对？可以玩那个，又可以做这个，对不对？还有剩钱可以去外面吃东西。那 Keyboard 上呢？我们在府城再玩一天的话，如果再玩一天，再玩一天哦。其实我真的很推荐哦，这台南真的太好玩了，真的非常好玩。怎么玩呢？因为其实我们讲实在话哈，如果说真的要把它像刚刚世凯兄讲，其实住的也很棒。再玩一天的话，我建议是开始先从7股。海线哦，海线哦，吼，那因为7股这边有一个很大的盐田，也是全台湾最大的盐田。有。那其实我们那个 feel 啊，其实我一直想到这边就想到北海道，因为北海道你知道冬天都在下雪，对不对？哈，那你知道吗？在台湾要看到雪，有时候只有冬天嘛，这一年四季在这个地方，光是这个盐山，哦，光是网美啦、打卡啦，那小朋友其实看到平常都在玩沙子。它这个地方还有在实际晒盐吗？有，还是已经变开放变观光用？它是观光，而且还可以体验。它可以体验，它就开放观光嘛，然后体验，然后那个盐山也是全应该是亚洲最大的一个盐山。对，然后平常我们是玩沙，您看我们去玩沙漠的时候，去沙漠的时候也是滑沙嘛。对，这边还可以滑盐巴。
这个太难了。是我们现在弄都起怂，是怎么可能滑盐巴、啊？这里可以办得到、哦、啊！所以小朋友呢去那边呢，他除了看到哎呦好特别以外，对，连爸爸妈妈看了之后说哇这一片雪白，对不对哈？你如果找个角度啊，还真的以为好像是在雪国了。而且这个地方呢，其实它还有一些博物馆啊，它这边还有一些盐的冰啊，也可以吃。所以光是在这个地方啊，哎，玩完了，如果你觉得累了，小朋友其实在这个地方碰碰车也玩累了，也看了也累的话，旁边还可以去附近呢，还有黑面琵鹭可以看。嗯，哦，候鸟，哦。哎，这个候鸟，这个季节也是季节限定，也是季节限定，对不对？九月底又要来度冬了、嗯。对，那我们去日本都是看丹顶鹤，嗯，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啊，我们来去哪里？我们来看那个黑面琵鹭。哦，这个也是世界的一个资产呢。唯一可以看到黑面琵鹭最多的，也就在七股。所以我觉得这个生态不是完整而已，它这个地方真的是哈非常丰富。所以光是这个地方哈，我们玩完之后啊，哎，我们第二站呢、啊、就来到哪？麻豆啊。这边有一个美食，麻豆上面比较出名啊，麻蛋油啊，蛙桂，对，麻豆蛙桂，蛙桂这一家蛙桂哦，是我吃过全台湾最感动的蛙桂，很敢讲哎、欸，为什么它独特在哪里？它的独特性真的，我只能讲说哈、哦，你知道这个蛙桂吃下去的口感哦，不但绵密，而且它很大一碗哦，很大一碗，而且大碗之后它不会很咸，然后里面呢，它的肉啊是那种。温体的猪肉，所以你知道它里面，你当挖到最里面的时候，吃到那块肉跟那个蛙桂那个口感呢、啊，里面还有一些空气在里面，那嚼劲吃下去，哇，那真的是一种享受，就想哭了，太感动了，真的感动。那个你知道吗？蛙桂啊，为什么好吃？因为它是用台南一号跟十一号米跟十六号米，因为它是江南平原，对，是乌山头水库下来的非常优质的水，水渠所灌溉起来，所以它非常非常棒。这么蛙桂，南京卖起午餐时间的概念，刚去滑完这个盐巴，然后看完黑面琵鹭，对，到这个地方吃中餐，中餐没有错。然后呢，我们第三站呢就到那个六甲的乌山头水库，哦，这个乌山头水库，各位哈，这个我一定要跟各位分享一下哦。哇，这乌山头水库，我一直在怀念北海道啦。因为你光是在那个地方，你可以看到百年前，因为它那个水坝是1920，这个郡哈是1920年、1930年盖好的，那差不多快要百年了。你知道你光是看它的湖哦，你知道吗？它的那个湖面哈，除了平静以外，你看的景色是百年前最美的原始的风貌，而且搭他们那个船哦，在国庆连假的时候，买门票200块还送。游船哦，是太阳能的游船，游湖哦，我觉得真的非常非常棒。那这个地方我就想到北海道的大昭公园，哦，那个感觉你知道吗？不用出国也有那种 feel， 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真的很棒。好，那我们接着第四站，我们就可以这样沿着再往东边往山区一点走，就看得到什么？水火同源，你有看过水跟火在一起的奇景？很有名，这个在日本你也看不到，它是属于火山地形的一个国家，也看不到这样的奇景。那主要它这个地方除了水火同源以外，这地方还有一个泥浆这边的温泉哦。哇，来个广南那块都要泡温泉，泡温泉嘞，哎呀，秋天到，对不对？对，你知道那个地方这个泥浆温泉。世界上只有三个地方有而已，这是其中一个地方，就是关子岭是其中一个地方。日本的鹿儿岛跟意大利的西西里，对，我觉得不用出国，就到台南就可以泡到世界级的汤，而且还可以养颜美容，养颜美容，怀华，你知道吗？这个泡完回到台北脱胎换骨了，你知道整个，你知道把那个泥浆涂上去之后，你把水冲一下，年轻18岁。小芳开始愤怒了，哇，这个是什么概念？一条龙要压铁汁的概念呢？哦，什么一起？好，要给多少钱来喷？你会愿意付多少钱？来，我是1500块，我1800，我2000，因为我觉得很多好吃的。我也觉得2000。小小飞2000，因为我觉得我1200块。哦，是，因为本人在下上个礼拜才去，原来1200块，对不对？好，我1200，来看看大家揭晓喽，很接近哦，来1、2、3，才这样子而已哦。哇，你够给我们贵气啊！1050，对，非常超值。是感觉一天到晚跑台南，然后刚刚1200还猜得蛮准的。对，因为最近我跑那个西拉雅那个国家公园，发现非常好玩。然后呢，那个盐田我觉得最棒，因为我们喜欢拍照，还记不记得我上次有专门介绍拍照？
那边你一定要拍夕阳，那边的夕阳才美，而且呢，它有盐田在那边做前景的时候，你那个等于是整个剪影出来，你就觉得说，哇，随便一去就是国际级的一个大片出来的哈。对。那第二个就是他刚刚介绍那个八田雨衣的那个博物馆，也是我非常喜欢的，因为呢，他在台湾少数会把就是说日治时代的风景做的管理的非常的好，非常精致在那边，所以我非常推荐有机会的话可以去那边，而且了解一下，就是说在日治时代的时候呢，他们在那个水利啊，就是水道的一个管制这边哈，真的帮助我们非常非常的多。嗯。我真的再补充一下，这边有一个罗里亮冰淇淋，这罗里亮是一个很特殊的，这个一定要吃的，全台湾也只有这里吃得到。那个是什么口味？怎么没听过？它这个罗里亮，这个是，等于是在南美洲的一个很特殊的一个果子，水果。但是呢，在日本种不起来，它是要给天皇吃，因为，你知道要供给天皇吃的。但是只能在哪里？最好的环境就在这个位置。怎么这么刚好啊？吃起来什么感觉？吃起来真的很舒服的口感，酸酸甜甜，它有点小酸酸的，然后甜甜的，然后它酵素也特别多，所以说它这个问题是这样，就是说吃起来哈胶质多，那全台湾也只有在这个地方吃得到，所以我觉得这个还要再加分一下，所以这个价钱哦，是非常非常超值的。怎么办？我觉得台南的土地很黏人的，5000块没花完呢，嘉小飞，再住一晚嘛？那我们就只好再来住一晚，是不是？好，大家都知道台南呢，除了饭店之外，你还有很多的老宅民宿可以住，非常特别的老宅民宿。那我今天就来介绍一间，它是位于安平老街，开车2分钟就会到的一间古风日式民宿。那这一间呢，你光看它的那个外观，你是不是就感觉你的阿公阿嬷会站在门口不会回来？孙啊，也在等来假崩，有没有？但是你走进去之后，你却会觉得说你来到了一个新世界，因为它里面就是跟你想象中的老宅残破感完全没有，完全不一样。它有保留你的老宅的磨石子地板，然后有保留老宅的一种比较像类似清水磨的墙面，而且它甚至它的墙面上你会看到，哎，这个不是以前放在桌子上的那种那个竹，那个叫竹筛，对，就是要保温饭菜的那种，那个器具，对对对对。然后它有保留了那个老宅的一种元素，但是呢，你看它的客厅非常的度假感。你看有北欧风的家具，然后有藤编的地毯，然后甚至呢，你看它的那个日式风的一个窗帘，然后藤编的一个花器，你坐在这里，你就可以尽情的放松，做你的白日梦。为什么呢？因为这一间老宅，它只要2个人就可以包栋啊，包栋，对，2个人就可以包栋。对，它其实是有2间双人房，但是呢，你平日入住的话呢，基本上你就是2个人就可以包栋。像你住在这里面呢，你完全不会有任何人打扰你。为什么？因为它是自助入住，就是你进去的时候呢，管家会告诉你，柜台人员就对了，没有，就是你就好像回到家一样，就当自己家就是，对，完全当自己家，对，就是管家会告诉你说，哎，你那个信箱门口，就是他会告诉你那个信箱的密码，钥匙就是直接放在里面。你要退房的时候，你就是把钥匙放进去，对，完全不会有人打扰你，你就是可以尽情在这里放空。重点是它这一间啊，你平日的你想要包栋只要3200，而且它是很新的一间老宅民宿。那我觉得3200就可以，我每个晚上都住这里，好，不要回台北啊。可是大家刚刚有票选。第二名最想去的就是宜兰了，对，宜兰可以去哪玩呢？一样是一日游的行程，是看。我要好好介绍一下我个人非常喜欢的一个宜兰行程。嗯，那因为呢，宜兰呢好玩的地方在哪里？就是说它的交通很便利，对，而且它可以做2种旅游方式，一种是自驾游啊，另外一种是什么？搭火车旅行。所以你不想要那么的麻烦的话，搭火车也是一个刚刚讲过说有点微文青的感觉在那边。那我们首先我们要第一站要去哪里呢？介绍大家，我们去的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的北关海潮公园。你知道吗？整个我们的东北角，你如果仔细去看的话，我们的地理环境那边是非常漂亮，而且那个地质的一个变化非常的多。然后你可以看到的就是像豆腐岩啊，而且随便拍，你看到没有？那个画面就好像你真的是在欧洲的感觉。重点是他在那边看的时候，你还可以观潮，也就是有的时候那个浪一打开，
啪一声的时候，你就觉得说你好像在看日本的纪录片的那种味道在那边。然后从那一边呢，你可以看到他最近这几年很多的网美去那边拍照，为什么呢？因为他有很多的一个地形的一个特性。你看那个照片，它居然光芒哎，是不是？而且这个就是我要跟大家介绍，它旁边它除了它整个地址以外，还有它的历史故事以外呢，还有刚刚小芳有讲的这个安平不是也有这个炮台吗？这个在清朝的时候也在这边设置的炮台，所以要历史它也有历史。重点是刚刚说的，你看到那个光芒，它有一个叫一线天，一线怎么会有一线天？就是那个大的石头，两个大石头，它把它集中在一起的时候，你看到没有？它就是一线天这样看。你平常拍的时候，你就是这样拍。但是如果你懂得摄影的人呢，你把你的那个光圈，对不对，稍微做一个调整的话，你就可以发现到说整个光芒就从那个一线天整个冲出来那种感觉。对，所以你拍这种照片呢，现在是 social media 的时代，你随便放在每个人都是网站，是不是？是不是？对对对。然后每个人就说哇好厉害啊，不得了。这个地方离我们熟悉的老街啊，离我们熟悉的头城老街多远啊？我跟你讲，就在旁边没有多远，因为他也在头城，所以说我就跟你讲，直接我们先去什么？先去自然景观，自然景观结束以后，假掰一下，对不对？对，假掰一下，我们再去另外一个人文景观，就是头城老街。头城老街呢，这几年我觉得它做得非常好，是因为呢，第一个它还保留了就是它原来的一个样貌在那边。那头城老街这一边呢，它呢自己做了属于它自己的彩绘，然后你会发现跟我们台湾根生文化是有种连结的，所以你可以感受到以前小时候的一个时光在那边。然后跟他们在做 3D 的一个拍照的时候，你就觉得说哇，我这边逛老街，了解历史，对那个历史故事，而且呢还可以跟好朋友们去玩一些，然后拍出来的照片，你就觉得说，是不是？是不是？它就是人家的巷子啊，可是它整个就弄起来，然后刚才我朋友，他就跟狗这样，对对，你稍微做个动作，是不是很好玩？而且呢，它这次不但有这些彩绘，它还能像这个纪念馆，它把马街的故事在这边做一个呈现，然后另外一个，它还做了一个文学之墙，也就是说，它有很多的小空间，会让你觉得你转角就觉得哇，这有一个很不一样的 surprise 在那一边，想不到老街也可以做出属于他自己的特色风貌。这个地方我就很担心说这么文青风去到那边，到时候一窝蜂大家去，会不会都是人头、啊、拍不了照、这个目前还好。这就是为什么我要推荐，不管是刚刚前面的这个东北角，因为我们东北角的弟子公园，你知道过那个放假前都是人，反而是北关这边人不多，所以叫秘境。也是我们以前从清朝留下来的南洋秘境之一，对对，所以第一站、第二站结束了以后呢，我们再继续往下走。这个时候我们要去哪？我们去苏澳，也是不远的一个地方，很近，而且呢就在苏澳车站下来大概500公尺左右，我发现它有一个叫做计程车博物馆。啊，计程车也有博物馆，是不是？而且我告诉你，全世界唯一的就在我们台湾，计程车博物馆2019年的时候它才开幕的。我想到，你想到那首歌。嘿嘿 taxi， 你开往何处？哎呀，这样暴露年龄了。对，但是它很重要，它很经典。它是谁？欧阳菲菲唱的。对对对，这个对。而且它是我们台湾人在日本，对对，发光发热就是靠了这一首歌。对，我告诉你，来到这个地方，你可以看到它的原版唱片。连这个都有，哎，老板有心哎，老板非常的有心，而且他是私人的，靠自己的力量花了4000多万还是5000万去打造起来。然后呢，他有心到就是说，你们有小朋友对不对？对，相信我，你带小朋友进去以后，你会觉得很舒服。他怎么会想看计程车？告诉你，他会超想看，因为他有来自世界各地的计程车，而且呢还有 Q 版的，像日本那种 Q 版的，还有什么像跟 Beatles。跟那个世界知名的这些名人，他们做一些做异业结盟的，还有重点是老少咸宜的博物馆。对，他还有直接有好几台世界经典的计程车就摆在你的面前，你还可以上去坐。我跟你讲，那个德国的宾士计程车，对不对？你就直接进去坐坐看，这
也去不了，现在去不了德国，来这边坐，真的是，是不是？而且呢，它里面还有个碰碰车，你还可以玩，小朋友可以玩。然后呢，它有趣的是，它收集各式各样的那个火柴盒小汽车，把全世界机器人全部收集起来，它就像回转寿司一样，一直转，你就看到所有小朋友去那边就一直盯着看，完全去那边就看呆了。对，然后最后一个，你知道，我觉得它非常的用心的一点就是它的门票，你知道我们一般拿的不是门票吗？一张纸啊，它是一张纸，可是它是一张像厚纸板的纸，原来是什么？那个可以变成手折了以后变成了小台的计程车，还可以带回家。对，然后你就可以坐在里面，然后你就可以慢慢在那边折。所以我就觉得说，很少看到在台湾私人的博物馆里面，它的整个从前面到一路到后面，从动态到静态，对不对？然后在这种互动的方式，它做得非常的好。然后推荐大家一定要这边玩一玩。我宜兰是没门票哦，你假哟！你怎么到这个都没有带我们去吃好吃的？还没重点，我们叫什么 ？Hold you dim on day， 是是是。所以当然是要摆在最后面的一个地方，因为呢，来到这边呢，我们再往回走一点，叫礁溪。礁溪要干嘛？最有名的是什么？泡汤啊，泡汤、泡温泉，对不对？你玩了一整天，会不会累？累。累要干嘛？泡汤，对不对？我跟你讲，要先吃好吃，再好好的泡汤。就在礁溪车站的正前方哦，不远的地方有一个我们台湾很有名的那个金字头开头的那个饭店，顶级饭店的那边有一家，然后呢，它有晚餐，寿喜烧，美国牛肉，免费吃到饱，只要泡汤吗？的，你先去吃，吃到饱，对不对？然后吃完了以后呢，它旁边还有什么？你知道？它还有号称我们宜兰第一名的沙拉霸。年轻的这些妹妹们喜欢吃沙拉的都会知道，说那边的真的质感超猛。重点是吃完了以后呢，还有哈根达斯的冰淇淋也是免费吃到饱。然后呢，吃完了以后要干嘛？去他们那一边的饭店，他的房间开一个房间2小时，让你在泡汤休息，所以你整个的行程就可以做完美的一个 ending。真不行啊，我就五千块钱，钱不够，是不是？而且你想到那个寿喜烧的那个，对对，吃到饱，然后哈根达斯，你说多少钱？5000块，我应该会收哈的吧，因为。我都去泡完汤，我也吃了。你拿多少钱来？两千六，2块去。两千六，好了，算，因为跟他前面比起来，他这次算多了，对不对？真的算多。小芳呢？小芳多少？我觉得他吃太特别了，所以我要给3000。这个吃对呀、啊，美国牛肉，对呀、啊。好，来。4000，因为金字头的真的不便宜，是不是？是不是？还有海底捞，而且还可以开房那个一个房间，两个小时属于你自己。你都乱出了，来，多少？3600，3600，我觉得真的超值。好，对，3200。最后多少钱？你知道吗？一个人哈，一个人。Oh my god！ 1700块。总包，哎呦，跟你刚刚负责哦。你刚刚说吃的跟泡是的，是的，美国牛寿喜烧吃到饱，哈根达斯吃到饱。因为前面不用花钱呐、啊，前两站呐、啊。对，前两站不用花钱。对，然后重点是，我跟你讲，开车就开到那一边去，也不用耗体力，就是好好的玩，或者是坐火车就到那一边去了。对啊，可以，非常方便。而且你看它的那个，它重点其实钱是压在下面了，对不对？但是还是超值，非常的划算在那边。这个真的很厉害耶，大家都3000、4000在喷，结果1700、2000有找，我2000多还已经算是多出很多了，那还有剩哦，所以宜兰又把你黏住了哦。晚上住哪里？来，我要跟大家讲一个地方非常棒，因为我要流行一个宅度假的一个观念。我们先讲它的 location， 它就在宜兰兰阳平原，然后清水公园呢，还有中央山脉都在它的两侧，所以风景是非常漂亮的。最主要，大家可以看这张照片，它整个就在田园里面，而且被落羽松给包围着。老板是一个非常重视自然的友善环境的人，所以它里面有3栋的民宿，都是融合了生态工法去做的绿建筑，光这个就已经大好了，你知道吗？而且非常适合带小孩子一起去入住这个，然后他所有的房间都用大片的帷幕玻璃，就是你在房间就可以看到外面的田园景致，所以呢，他认为所有的这个玻璃下面你可以看到这个田园，因为透过日光，所以他给人家感觉就非常明亮。好，再来，他有私厨，
所谓私厨就是会跟营养师还有国际的那种主厨去设计了这些餐点。因为你知道吗，在防疫期间他设计了很多，第一个抗发炎还有增加免疫力的一些佳肴，所以我们只要入住是透过官网的话，他会一博二十，就是含早餐再加上这个下午茶。当然他的私厨非常厉害，所以你要去订他的排餐也都 OK。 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房间，我特别讲过，你从房间的这个落地窗就能看到外面的景致，所以我非常推荐大家去住这一家宅度假，就是把所有的一个住宅还有我们讲的美食以及外面可以玩的环境通通放到里面。对，因为它不用去，因为它旁边真的很美，然后你就可以跟他借这个脚踏车是不用费用的，骑到外面田园间，这样是不是很棒很美？而且真的我觉得宅度假很适合现在的防疫旅游。How much? How much? 3800一博二十。我们刚看到了宜兰的这种走法是南北纵向走，对不对？对。可宜兰其实从海到山，它也有一个纵深，对不对？嘉小飞，你有什么建议吗？我这次要推荐的呢，就是亲子为主的一个一日游。那亲子族群呢，我相信现在大家都知道，就是亲子的有关亲子的景点呢，都非常非常的热门。那宜兰呢，拥有非常多的主题博物馆跟主题的观光工厂，所以呢，我这边安排呢，第一站我就要带你们到去年底才开幕的。全台第一个也是唯一一个以特务007为主题的博物馆，007哦，是不是每一个人心中都有一个当特务的美梦？是不是？你走进这个特务博物馆，你马上耳边就会想起那个007的那个主题曲。想当庞德的，想当庞德女郎的，都来，都来，一定要来。它这个博物馆非常的特别，它里面总共规划了七大关卡，两大拍照的主题区。那七大关卡呢，很有趣哦。它有什么呢？我可以给你们介绍一下。最特别的就是这个开锁区。哦，你可以在2分钟之内解锁，旁边会有教官，你不用担心说你进去要自己玩，不会，教官会教你怎么当特务。是，那特务是不是很重要？需要解锁？对，这个是我的儿子，他的两只手就是各拿一只工具，然后就在那里撬撬撬撬，然后就撬开嘞。太好了，妈妈小孩可以花很多时间在那里。妈妈真的怎么撬都撬不开，然后他居然这样子转啊转啊就撬开，我觉得这个真的超厉害。然后另外呢，特务要什么？他要会摩斯密码，打电报，对不对？你在这里也可以学到怎么样去打那个摩斯密码。但是呢，这个太复杂了，他旁边会有小卡，比如说哦，007，我就是要打4长3短4长。这个呢，你可以怎么玩？你可以跟你的小孩，就是两人一组，小孩先打给你猜。但是我告诉你，通常大人都猜不出来。你会跟他说长长长长，短长，然后就听不出来。可是这个真的很好玩，就是亲子互动上非常的有趣。那再来呢，想当特务的爸爸妈妈，我告诉你，其实来这里很多爸爸都玩得更开心。为什么？这里有狙击枪，很帅的狙击枪，而且呢，他这个是真的要上膛。然后才能发射，而且它使用的弹，它那个子弹啊是发光弹，所以你在发射的时候你是可以看到那个子弹的轨迹，非常的帅气。然后你也可以戴上那个耳罩，然后戴上那个护目镜，你就是可以完全感受到那种你当007特务的那种帅气感。那女郎在哪呢？爸爸喜欢的话，可以可以，因为我刚才提到说它最后有两大拍照主题曲，就是007，它不是有一个很经典的那个，就是那个算是子弹孔，对不对？它就是有一个布景，然后旁边就有各式各样的枪支，仿真的枪支，拿起来是有重量的哦，你就可以在那里当007女郎，非常的好玩，小朋友去那里都玩疯了。然后甚至他有武器库，你在那边大人小孩真的都很爱演得非常的开心。然后接下来呢，第二站，我想这第一站在那个特务博物馆，大家的力气都已经耗得差不多了，那我们就来去吃点好吃的吧。我们往东山乡走，那这间咖啡厅景观咖啡厅，它就位于东山乡的半山腰。那它看出去的景观呢，就是270度的南洋平原。好天气的时候，你甚至可以看到那个龟山岛。而且这一间景观咖啡厅，它最特别的地方，它就是把澎湖的双星石户搬到自己的景观水池里。所以你如果没有时间去澎湖，那我们就来宜兰。I love you。对，它有
手边就是一边是双星食物，另外一边是 I love you、哦、对，所以很多人就会在这里求婚啦，告白啦、哦、尤其这里如果你待到那个傍晚的时候，那个夕阳真的是美到一个不行。但是我会不会去骂小孩？而且你看到它那个水环境啊，很美啦，弄一个所谓的无边际的，不不不，对对对对，非常的就是把外面那个景都纳进来了，收到你的水面了。而且我告诉你，为什么我虽然是亲子族群，但我还是会推荐这一间。我告诉你，它这边呢，这间咖啡厅心机有点重，它的楼上呢有一整排的扭蛋机，小朋友可以在那边就是来，对，妈妈在下面拍美照，对，没错，妈妈在下面拍美照，爸爸就带小孩去扭蛋。好，接下来呢，我们吃饱喝足了，我们又可以继续带小孩去放电了。我们第三站呢，我们就来到台版小奈良。说到台版小奈良，说到奈良，你们就会想到，对，你就会马上想到梅花鹿。但其实现在宜兰啊，不管是宜兰啊，全台湾有很多地方都有梅花鹿。但是为什么我们要来特别来这一间？我告诉你，来这一间我们可以寻找爱情。梅花鹿跟爱情有什么关系啦？贾小飞每个都跟爱情脱不了关系。因为这一个园区里面有一只鹿的名字叫做爱情。哎呦，不要误会了，而且它的编号还是520。很酷，对，而且呢，因为这间很特别，就是它在疫情期间它有关园，然后它现在重新开放了以后呢，它就完全不一样哦，它规划了一个叫做爱情小屋。那你来这里呢，我们就可以寻找情路大师来提供你一些爱情的见解。那我告诉你，它的门票很有趣，它的门票你可以兑换饲料，那饲料杯里面呢，因为都是红萝卜呢，那杯子里面杯底会有一个爱心型的红萝卜，就长这个样子。那这个爱心型红萝卜呢是有功用的哦，它这边呢会有一个平台，第一步我们要把爱心红萝卜放在平台上，第二步拿起它上面的摇铃，叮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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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看哪一只鹿情鹿大师会来把这个红萝卜吃掉。记下来它的名字之后，我们再到一旁的爱情小屋，把你的生命灵数算出来之后呢，比如说你的是哈利来吃你的那个爱心红萝卜，那你的生命灵数是6，那你就在哈利那一排的第6格拿出你的爱情亲事。我觉得这里才是007体验。我们的爱情观好复杂，找不到爱情要复杂，但是我儿子玩到最后，他就是因为他那边除了红萝卜之外，他还有那个牧草，而且他这里的鹿很乖。像奈良，我之前带我儿子去，我儿子真的是吓死了。最后那个鹿就是鹿饼是这样用丢的，可他这边就喂得很开心。喂完鹿了，我们晒完太阳了。小朋友应该也累了，那接下来我们又是爸爸妈妈的时间了。我们最后一站呢，我就带我们回到罗东火车站附近的一间五星级饭店。但我们不是要住饭店，我们到顶楼的一个空中酒吧。像我们大家知道去曼谷都一定要去顶楼的那种酒吧享受它哦，看它的百万夜景。我们宜兰也有百万夜景，对，而且呢，它就在它就是你直接坐电梯到顶楼之后，它进去就会有一种奢华感。然后在这里，你只要有很简单的低消，那你就可以在室内用餐也好，在室外用餐也好，它的室外的那个是整个是藤编椅啊、藤编桌啊，非常的一种很放松度假感。哇，这个夜景，我觉得它是在傍晚时间去的时候是最好，因为它会有一个很美的一个色温。那你看出去，你就会觉得啊，远方的那个高速公路就好像黄金，天下都是朕的啦。有一种坐拥270度百万景观的感觉，真的美梦做一下，对不对？美梦做一下，那做这个梦代价是多少？对啊，好的，那我们就来揭晓一下，1200。其实我们这样，我只要1200，真的还蛮划算的。像这一间啊，这间的低消它其实只要300块，你300块就可以坐拥宜兰百万夜景，我觉得是相当超值。亲子游可以放电一下，还可以啦，还可以。对，那这宜兰呢？因为它最近当然是百花争鸣，那住宿的地方对很多，非常多，然后很多知名品牌都去那个地方插旗。Kipo 厂有给观众怎么样推荐？我真的推荐这一家哦，是世界连锁五星的饭店，那这家饭店真的光是进去啊，闻那个味道就知道是哪一家，用闻的，用闻的，眼睛蒙着都是专属的香。对，这家是专属的一些很特殊的一个香气。那这家呢，温泉跟美食，
那我们常常到那个礁溪都是泡汤嘛，对哈、啊。但是你有想过说，在宜兰这个地方圆山，它竟然也有温泉可以泡、嗯？那而且你看这个温泉池哈，是由日本人来设计，嗯，而且它的温泉的泉池是碳酸氢钠泉，非常非常棒。这个就是人家说美人汤，对不对？这美人汤啊。泡了会咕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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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呢，你不要看这个价钱，其实在这个地方啊，要泡到根本就是在日本的感觉，只有这里才有。好，那当然我们这个美食那更是厉害，那个渔港直送哦，那个直送什么蟹呢？是续蟹呢，对，让你晚上你知道吗？再加个这个晚餐啊，1080哈。这个如果说在日本吃的话，大概日币12000啦。对。但是在这边你只要这样吃哦，不但吃到这个续蟹，还有什么呢？你知道吗？尾鱼哦，然后呢，还有胭脂虾，哎，熊青椰这款胭脂虾，还鲑鱼卵哦，是这个是吃到饱哦，这不是一份哦，是吃到饱一直吃哦，只差没有拿那个珍珠奶茶吸管去吸这个哎鲑鱼卵哦，哎，这个是有点过分了哈，但是我觉得做一碗肉要再生一个，对，这么多海鲜，对，然后呢，它这个地方其实真的不是这样子而已，光是你看它里面一进去是巴厘岛风，然后呢，哎。一下子就看到这个禅风，像金箍一样，这非常棒。而且呢，这个地方其实讲在这个床是最厉害的，因为我们去日本最喜欢住到这个系列的饭店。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赶快按下频道订阅，加上小铃铛，而且推荐给一个好朋友。超级研究室，一起长知识。